好，台湾未来资本市场除了联动关税，当然联动美国景气。那么刚刚宪哥特别提醒，未来美国当然还是会有非常沉重的通膨压力。除此之外呢，就业劳动市场是不是也出状况了？哎呀，才刚开除一个劳工统计局长，我要问啊，谢宗霖，这个劳工统计局长，川普说因为就业数据不好。就这样把他开除啦？应该这么讲哦。礼拜五的时候公布这个非农就业数据，这个数据我先跟大家讲，你先记3个。第一个是什么？第一个就是我预期是多少？预期是11万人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再来呢，再就是我前期是多少？前期是14.7万人，然后再来就是实际公布多少？实际公布出来7.3万人。娟姐，这个数据一般来说啊，这个差距太大了吧？对，没有，应该说我们当然是先看最后出来这个数据，就是7.3万人嘛。一般来说，10万人以下就代表经济疲弱哦。是。所以这个问题有基本上第一个问题就在哪里？就是7.3万人是低于10万人以下，所以7月的就业市场是疲弱的。那7月就业市场疲弱，当然就经济疲弱嘛。再来第二个问题，为什么这个数据出来之后，原来估计的是11万人嘛？对。所以也就是说，原来估计的是10万人以上，就出来数字10万人以下，而且差距这么大。本来呢不认为经济会疲弱，错估情势。对，还不止这样哦，娟姐，礼拜五的那个公债殖利率大幅往下掉，对不对？问题其实不是这个数据，数据是什么？数据是它校正回归前期的数字。我们刚刚是不是讲前期是14.7，对不对？是。这个一校正回归，前期变多少？变1.4万人，直接降1/10哦。那除了降6月份以外，它又降了14万人校正回归，变1.4万人，对，直接砍1/10掉，砍掉1.4万人，没有，只数字只剩1.4，也就是砍掉9%。对，砍掉9%，这个是6月的哦，还不止这样哦。那这个已经不叫校正回归了耶。对，就是数字看起来像填错表格哎。对，还不止这样，我们刚刚讲6月份对不对？他又回去校正5月份的，5月份休下来只剩1.9万人。所以代表什么？14万人变1.4万人，根本就多写一个0嘛。对，然后再就变，那你5月份基本上要变1.9嘛。所以呢，也就是说什么？4月份川普是不是丢对等关税出来，对不对？你4月份丢对等关税出来，然后5月份只剩1.9，6月份只剩1.4，然后呢7月份剩7.3，全部都在10万人以下，代表你的经济是趴下去的嘛。所以川普才不爽这个，川普就说这个数字实在差太多了，这个应该是造假吧？那你这等于是打我的脸嘛？打我脸，说我共和党执政之后，甚至说我对等关税丢出来之后，代表什么？代表经济就整个趴下去了。所以前几个月有人粉饰太平，造假数据吗？对，就是数据差太多，差距太大。你说差个几千人、1-2万人，我们就可以接受啊。对，所以劳工统计局长 get out， 瞧不到。这一个 get out， 这一点爱个 get out 哎。对，就直接开除嘛。那他做这个动作，其实非川普阵营一定会出来讲话嘛。那晚上这档节目一定会骂的嘛。比如说像那个非他阵营的，比如说像那个经济学者那克鲁曼的部分，克鲁曼就说了，他说你当总统现在到位差不多半年，对不对？是。这半年，比如说你有公布传染病的数据，这个数字不好，主管也走人。你公布那个气候变迁，这个数字不好，你也走人。现在怎么样？现在公布这个劳工统计局的数字不好，你也叫他走人。那这个美国是相较共和国吗？完全你说了算。这是那个克鲁曼所说的。再来就是前美国财政部长萨拉莫斯说的数字。这个局长还能留任吗？应该说，其实就这个经济，我知道了，不能川普叫他走，要像我们这样在政论节目一直骂，对，请辞职。对，就是对啊，就川普就直接叫他走了嘛。然后再来就是这样的话可能会有不同的解读，对不对？因为是民怨差太多了嘛，被老百姓抨击，所以才下台的。对，然后那个萨默斯也讲，他说这个数据，因为他这个数据公布的都是什么？其实从以前到现在都是这样，就是他们会有一个模型在跑这个数据。那这个数据你不能说数据你不喜欢你就把它开除，那这个。民主国家不会这样，这基本上都集权国家才会这样做嘛。所以主要就是这个数据实在是太烂了，烂到大家觉得说你第二季不是这个烂是实际的数据还是预测的数据？实际的数据，我们刚讲那个1.9、1.4跟7.3，就实际的。那10几万呢？那个是预测的预期所以差很多。所以美国经济现在基本上就不好。电脑软体要修正一下。对，所以美国股市在礼拜五才会大幅的下跌，甚至不止美国股市大幅下跌，公债自己开始往下掉。那往下掉的话，就代表什么？代表大家认为说，你9月份的这个地方应该要降息了吧？因为联总会现在本来就分2派，一派就什么 data dependent 嘛，因为你之前公布出来的数据都很棒嘛，对，那个劳动市场很好嘛，所以我不用降息嘛。但是现在，川普说你是不是这么烂，你该降息了吧？那原来这一派现在会改口说什么？对，没错，那个就业市场很烂，没错。但是呢，不好意思通膨上来了，刚现在有讲嘛，你通膨上来了，你通膨上来了，我怎么降？所以这一派的基本上还是不会降。另外一派呢，就觉得说马上要降。
对，那如果说我们讲7月份的时候，7月份因为联准会的理事有7个，大家投票的结果其实已经有2票怎么样？2票认为就是马上要降，所以如果说以现在这部分的话，当然川普就捡到枪嘛，你要马上降。那马上降的话，他除了捡到这个部分以外，他还捡到一个什么？他捡到一个就是有一个联准会主席联准会的那个理事准备怎么样？对，那个库格勒他准备怎么离职？这个离职的人很重要啊，因为他关系到未来川普有多一个空缺可以补人嘛，对，就可以补他心目中期待往他那个方向走的人，比如说赞成降息的人。对，那走的人呢，走的是不赞成降息的人。对，因为理事7个嘛。已经有2票，在7月份的时候已经有2票认为马上要降嘛，所以只有5票5票认为不要降嘛。现在走了一个，再增加1票，走了一个。那川普因为这个理事是连那个美国总统提名的嘛，所以他就提我这一边的人嘛，甚至这个人变3比4了。对，甚至这个人很可能怎么样？很可能他就要接那鲍的位置嘛。所以现在就是3比4，所以川普只要再策反1票就可以了。他只要策反1票，9月份应该就会降。策反1个离职就可以了。对，所以其实他不用把鲍尔干掉了。对，他直接呢策反1个理事辞职。就有机会了。对，因为如果说以现在来看 FD Watch 的话，其实现在还是比较大的几率是9月份可能不会降，因为通膨上来了嘛。那如果说川普这样子政治操作一番之后，我现在4比3哦，我再策反1个，可能吃个饭或干嘛了，对吧？只要策反1个，我9月份就降息。对台湾的投资者而言，他们比较在乎的倒不是这个劳工局长有没有保住他的乌纱帽，他在乎的也不是川普的开除人的秋楼什么就错我们不在乎这个，对，在乎的是。以美国的经济数据来看，美国的景气出了什么状况？对，有没有可能影响到台湾？第二个，我们在乎的是降息还是不降息嘛？对，没错，基本上就是差不多这样嘛。所以如果说这样的话，我个人那我问了，你认为会不会降呢？我认为可能说了半天，你还是得告诉我答案。我觉得可能不太会降。所以你觉得川普没有办法再策反1票吗？因为不是现在4比3嘛，但是如果说这4个是比较应该说他们是 data dependent 的话。他们看经济数据，失业率可能后面会上来，但是呢，你通膨已经跑上来了。通膨如果上来，我没有再升息压通膨就不错了，我还降息，所以应该还是可能就维持原率。那景气你怎么看呢？景气应该就慢慢往下掉了，因为关税这种东西一定是不好的，要么就出口商付，要么进口商，要么就转给消费者，不管你谁付，都会有影响嘛，怎么可能都没影响？好，来听嘉龙兄的看法。联准会这一次对通膨跟降息的操作，在我看是误判。就跟上一次2021年一样，当时他说这个通膨是暂时嘛，所以他就一直他就误判了，该升息不升息，那个时候已经错了，然后情势判断又错，为什么？因为通膨数据跨过3%这个关键门槛的时候，就表示通膨拉警报，不管这个是暂时不是暂时，联准会就应该有反应。他延后的原因是因为在等那一年的11月，拜登提名联准会主席，他连任之后才开始那个升息的。那这一次他又误判，为什么？因为通膨数据基本上在走下行趋势。你看油价在跌，今年以来油价在跌，是。然后呢，那个租金增长率也在跌，为什么？因为非法移民这个问题以后，租房子的需求在下降。然后再来工资的话如果经济比较疲软的话，工资是会降的。那最近的工资也的确从4.1%降到3.8%、3.7%以下。所以你看，那个油价、租金、工资都在往有利的方向走。所以联准会会遇上一个他不得不降息的一个通膨数据，但是他在为什么抗拒降息？他在说一件事情，他说观望关税对通膨的影响。那关税在第3季敲定，第4季开始各行各业调整，他要确认关税的影响已经充分宣泄完毕。所以降息时间点有可能会落在第4季吗？明年第1季。他要确认他要确认关税的影响已经充分反映完毕，他可以回到降息的这个通道了所以鲍尔才会说观望期间长达1年，就是要今年内基本上不会降息。可是他指引里面说降2码啦，降到时候根据通膨数据上升再降1码，或者今年不降息，慢慢再修正。他的底牌其实是今年不打算降息，这一点惹毛了川普。川普的降息这一次是有道理，为什么？因为通膨数据，你看现在是从2.3、2.4升到2.7，对不对？基本上它在2.5上下这个震荡的话，2.3跟2.7之间不就是2.5嘛？你看人家利率多少？4.25到4.5，高了将近2个百分点，这个是偏高的。坦白讲，这个是利率偏高，所以联准会不用等关税影响出来，它完全有动机，有那个必要来降息。然后他也承认，联准会自己讲了关税的影响是暂时性、一时性。你除非以后关税又调高嘛，否则你关税敲定以后，各行各业调整完毕，后面不会再一直涨价。这种叫做一次性调整。
不是这种一直持续性调整，而联准会的货币政策关键在于看可持续的通膨压力。如果你通膨物价只是一次性走高，那没有影响。就像什么台风来的时候，蔬菜、鸡蛋涨价嘛，台风走了以后就降回来。这种短期现象的话，不至于影响货币政策。所以货币政策观测的是通膨压力有没有可持续性，关税不是。从来理论告诉你通膨来自哪里，持续性的通膨货币扩张嘛。关税哪有造成通膨？你看理论上没有人家讲关税带来通膨的，因为关税影响的是相对价格，不是绝对物价水平。所以呢，联准会自己都承认这个是短期性影响关税，然后他还去密切因为这个问题去延后降息。所以我说这一次是联准会或者包括自己的误判。川普有道理，但是他用政治压力来，反而造成鲍尔的抗拒。